嗨，我是若珍。今天呢，原本我是要教他煮减脂餐，结果呢，他非常的不情愿，就是非常坚持要清冰箱。那我今天会把他今天煮了什么菜，还有什么料理，全部都录影下来。都有，你可以先开那个吗？有啦，我这边煎节瓜呢。我平常煎我也不会用那么多油。我包超薄，正常要煎节瓜那个厚度应该要就是1个指节。我刚刚去帮小孩洗屁股。赶紧回来，这个节瓜煎好了。他把油倒出来了，太好太好。不然我原本要减脂的，因为这样子越吃越肥。有在减脂瓜的男人。然后，你知道油放很多会很肥吗？先来看一下，他现在准备了菠菜，就刚刚他洗好的，洋葱、蒜头他切好的，葱啊。还有这个冰糖，你有加盐吗？什么盐？你有加盐吗？我加盐。这要加盐啊，不然怎么吃没有味道哎。无啦哦，你也要安尼，你家己煮啦。啊，免家焦，就是全部是原味的。我你加盐，你家己另外加。因为我自己煮，我是会加胡椒盐，起码撒个胡椒盐这样。养生跟胡椒盐没有关系，主要是你的油用的好不好 ？OK。当然盐的比例也要适当啊。我问你这一锅水是要煮什么的？我刚刚看了你的菜单，你都没有肉哎，请问肉在哪里？冰箱那个鸡肉，我觉得今天把它一次清一清吧，因为那个也腌好几天了。你肉要煮多一点啊，这样我们蛋白质才吃得多啊。好，我端出去，完成了。这是他坚持不加任何调味料的节瓜，但是很油这样子。宝宝们，乖哦，好棒哟！现在大姐在擦桌子，桌子整理好后，我就要放的第一道菜。这是他刚刚说的第2道馄饨蛋花汤。你刚刚去冰箱拿什么？有吧？有。鸡肉要用煎的吗？有。鸡肉要用煎的吗？煎这个炒。哦，听起来很搞刚哦。炖蛋花汤。是有模有样。就高拍油了。我也不嫌弃我的工具。撒上点缀的葱花。哦，都变成不一样的样子了。把你的手机拍一下。非常的漂亮哦，看起来很好吃。又下油了，又下油了。不用钱的油意之家。紧急换食材，因为刚刚那个鸡肉坏掉了，换这个鲈鱼。但是我老公不会用这个鲈鱼，我决定教他怎么用。把这2块拆开啊，拿去先微波啊。鲈鱼也是高蛋白的好食物，因为刚刚没鸡肉了，冰箱只有很多优比的食材。先拿去微波，这个我们家美美也超爱吃的，先拿去解冻。我老公清冰箱通常都会把1罐油清完，所以油又要买了。我们现代人都是讲究少油，油都用喷的。我老公煮饭都是油都用倒的。虽然某些菜是真的蛮好吃的，可是还是大部分都很油，而且它油是没有在客气的哦，非常认真加的那一种。盐跟那个也是，盐跟鸡粉也都是很认真在加的那一种。鸡肉NG了，所以他就是改炒他的菠菜这样，锅子有点小。虽然大家真的很爱看他煮饭，但天天煮饭的人结束。认真炒菠菜的我家阿兄。
用气炸锅是比较健康，然后用煎的是比较香。你有要吃吗？如果鱼用起来，你会吃吗？我应该不知道。你不会吃鱼，那我就直接用气炸的咯。气炸锅不用加油就可以让食物变熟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鱼，因为它本身它就有鱼油，但是如果用煎的话，它就会像是加这样很多油。完成咯，这就是今天我们一家4口的午餐。迫不及待的样子。